感冒发烧啊，开始实操。感冒发烧，感冒咳嗽，通常都是因为风寒入体而导致的，感冒一系列的症状，比如流鼻水啊、咳嗽啊、咳痰啊，怕风怕冷啊这一些。通常首先侵袭的是我们的膀胱经，膀胱经的上部这一个位置，它的疏通，首先也是一样，风池。什么叫风池？风进去了一个大池，这里很容易存储这一些风邪在里面，所以叫风池。风府那就更大了。如果侵袭到这里的话，对不对？风池风府是因为我们有一个空穴让它进去，病邪进去，侵袭它。肩颈也是空的东西，对，所以很容易大穴来的，所以很容易侵入。所以治疗的时候就不要用这里了，就用这个刮了，那个刮痧吧，刮，往上刮，不要往下刮，因为你有时候你刮不了那一个经，那个穴位，那个穴位是在这个位置嘛，所以你操作的时候，这里是往上刮，往上刮，头部好像都是往上，可以上下回啊，可以来回。我也没有来回啊，我也是一个方向。可以上下。然后呢，他们的出路是在前面，拨了这里，让它输出去，输出去。感冒咳嗽也要做这里哦。平时我们只叫人家做大椎的，也从前面。输出去，然后在这里继续做一次。风池、风府都在很近的啊。风池就在这里。风府又近一点。风府呢？枕骨后孔，这里有个枕骨后孔，这里就风府。反正就是发际线这一片都可以做。发际线上1寸，1寸这里就风府 ，OK， 然后旁开1寸，就是风池。然后呢，就这里肩颈了，肩颈穴了。感冒也要做一下肩颈。肩颈穴很重要。小孩子的话就按摩就可以了。对，因为这个是太强烈，对他们的感觉太强烈了，一点点药物就够了，不能多。我看他们5、6岁的小孩，他们也给他刮痧。没问题，也可以刮的啊。可以刮。他们也有。但如果是他发烧了，大椎泻火啊。督脉是什么？诸阳之海，什么意思？阳气最多的就是督脉。督脉是阳气最多的地方，那你阳气太多，你是不是发烧啊？发烧就是阳气。阳气啊，热嘛，是吧？阳气怎么热嘛，是吧？泻火啊。这种人肯定是熬夜的，肯定是熬夜的。一般这里红就是熬夜多。等一下来个实操，来帮我实操一下妈妈。看我肯定也是。来给他点贝贴心。都刮了就给人家，不要那么小气啊。就怕他说辣。其实很辣，其实他很舒服的。等一下。好出痧哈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很严重了。对，现在。然后呢？还有一个感冒。疏肺，因为有咳嗽啊。对，肺疏第三这一片往外疏，往外疏，咳嗽、感冒。好，都是往外刮啊，这边都是往外刮啊。往外刮。皮有的。梳完之后就这样。再往外刮。再往下是吧？对。先往外。往外泄。是往下刮还是往外刮？往外，再往下，往两边再往出去。泻火，这个泻火，这个是出去。就是说往外就是出去嘛，把这个火推出去，往下就是泻火。风寒出去，咳嗽通常都是因为它风寒入肺袭肺风寒袭。有听的话。那基本上是这样，两边。泻火的往下，泻火通常往下。泻火往下，出的话就往外啊。风寒邪气往